看病烧钱好心痛，如何帮荷包止血？因为他打到吗啡等，然后这样子下去，一个月其实好几万，所以他变成现在针灸一个礼拜就是三次，所以他就减得很低，一个月省起来的价格，生活品质还更好。有没有自费的化疗可以打？他说没关系，他24万，还是打一下多少钱？96万，真的打下去，对，现在大概1.5%。你花了100多万，其实也没花他半毛钱，因为他有保险，实质支付都付掉了。今天晚间9点，妈妈好神，东森超市33频道。